位旅客，我们即将为您提供餐饮服务。为了使您的旅程更舒适，杂志内提供的健康飞行小贴士，敬请参阅。餐饮服务后，我们会提供免税商品的销售服务，产品的资料及订购单，请参阅国泰购物指南。现在请您关闭设备里的蓝牙及无线网络。